我一定会把洛明熙救出来，也会还你们应有的公道。我一定会救你出来。我这么做不仅是为了子渊，更是为了稳定时局。我齐军之罪已然坐实，纵然你是太子，又能如何？帝家已经不是叛国乱臣，子渊也已经不是罪臣故女，何来带山囚禁一说？ 我已和里面的衙役打好招呼，你进去探视，他们不会阻拦。多谢。他在里面的境遇不是很好，若是见到你，应该会比见到我要欢喜一些。不管是谁被关在牢狱之中，应该都不会欢喜吧。陛下此举确实不妥。 我会想办法尽力周旋，但此事并非表面这般简单。还不够简单清楚吗？陛下要的不过就是秋后算账罢了。你不用急着替他道歉。我们二人要的从来都不是你的道歉。子渊，你虽怨我，却始终相信我，难道不是吗？是。 若非如此，我也不会将那把折扇交付于你。那你就再信我一次，我一定会把洛明熙救出来，也会还你们应有的公道。好，子渊。 你送给我那把折扇上的诗，不提末尾之词，只提开篇情意。你到底是真心还是假意？真相还未昭告于天下，你我之间就不必谈情意了吧。